香港好在有公益金，等我知道啲錢捐去邊。香港好在有李克勤同許志安，我知道聽邊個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聽佢哋唱歌啦。好。沿途沉默散步，炎夏如瀑布，我不覺再感冒。誰料你已抱怨某藥房未找到，回頭如像昨夜未結還未散，你給我做喜飯，一直戀到這一晚。還好嗎？還好嗎？頭上是昨夜煙花，掠過你我那暑假，才期望世界末日別來吧。還好嗎？直到我對你牽掛，難道已錯過最短一個炎夏？天色已漸沉，落日如霧燈，深深深，誰人用誘惑眼神把我拉近，還假裝一點不關心。天色繼續沉，誰人在夜深等等等？誰曾在某夜飄近，交給我心卻很深。沒有話要再講，怎掩飾失望？怎掩飾失望？沒有淚要再淌，埋藏着以往的寄望。無奈你說你淡忘，你說你淡忘，即使多麼淒重，變成剩下漸已吹乾眼淚兩行。我說我盼望，可想戀多一趟。但是現已深知這是渺茫，一切已淡忘，舊日這地方多淒愴。世界末日到了麼？問我終結會如何？海天一色似赤火，烈焰中只得你我，最美麗亦最赤裸。兩顆心最後消亡，好比火花滿天飛播。愛無限次，無限是無限錯，你才是我想要的負荷。你對我這夜尚未承諾，願意我愛你，我管不了是禍。未想過是為何，能愛着你苦也未去躲。為什麼愛你，我管不了是禍。未想過是為何，能愛着你苦也未去躲。愛你最想得你附和，像這宇宙諧和，求你像我不要亂去想，為什麼？殘忍的人生中，
渴望有情人與共，可記得找到他，你曾如何地放鬆？如今的危機中，要是綿羊學懂珍惜那牧童，總能包容他掀起那份痛。從前你倆為什麼執手起誓？難捱的關口，請你記住原委，努力保衛。人人已放下伴侶，再換下位，通通也親手打破約櫃。你看着有沒突然慚愧，然後回望這半生修到萬啟，不因作廢。跟住落嚟要送呢隻歌俾大家，呢隻歌咧對於我哋兩個嚟講都有個特別嘅意義嘅。冇錯，因為我哋兩個咧都係用呢一首作為我哋嘅參賽歌曲㗎。天邊一顆閃星星，海邊一顆閃星星，或碎或現，閃爍不停。只要悄悄告訴這世界，現實實在是幻象。你要看，始終看不清。你會說你愛我，永遠永遠愛我，默默落着淚，永不改變。只怕我要說再見，我怕終於一天，再也不會再想你。如霧氣，暗暗蓋掩身邊你，像霧裏面前幻化不定，無法記起以往那刻，你怎闖進我心裏，還是愛着你，曾話愛着你，你永在我心。每次我望着你，每次我望着你，你那眼光中也都帶淚。每次我望着你，每次我望着你，你那眼中都有唔該晒兩位，非常之精彩啊！ Thank you， 多謝 ，Thank you。你哋今次嘅合唱咧就係由林燕勝先生咧就係贊助30萬嘅，唔該晒。咁今晚我哋嘅節目咧亦都係去到尾聲啦。不過大家咧都要繼續支持公益金喎，辦法好簡單嘅啫，只要去到以下嘅便利店嗰度捐款啦，又或者將善款咧直接存入以下銀行嘅捐款戶口就得㗎啦。更加可以咧就係 click 入我哋咧公益金嘅網址捐款都可以㗎。係啦，喺呢度多謝晒台前幕所有工作人員啦，咁啊可以咧繼續打我哋嘅熱線號碼嘅，咁啊出年咧我哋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拜拜。